王炸机突破，中国团队研发成功等离子隐身装备。这样一来，传统飞机也可以实现隐身了吗？我们都知道，现在各国发展的隐身战斗机，为了实现隐身，往往要采取更为严苛的外形设计和加工工艺，以便降低雷达的反射截面积。比如棒式进道、锯齿状的飞机舱门和发动机尾喷管、内置弹舱和超材料的表面以及隐身涂料等等。当然，其外形设计也非常关键，由此而付出的努力和代价可以说是非常高的。因此，当今世界衡量隐身战斗机是否成功的最高标准仍然是隐身性能。而且美国的 F-22、F-35 以及中国的歼-20和 FC-31 被认为是目前世界上隐身性能最好的战机。而美国的 F-35 由于其腹部坑坑洼洼、鼓包突出，其隐身指标要降低一个数量级，而俄罗斯的苏-57在这方面要更低一个档次。那么战斗机为了实现隐身，只有这一条路可以走吗？并非如此，因为等离子隐身的传说一直是苏-4战斗机的神话。虽然到目前为止一直没有实现，但是谁也无法否认这项技术具有较广阔的发展前景。所谓的等离子隐身，主要是利用等离子体来规避雷达电磁波探测的一种技术，主要是通过配装等离子体发声装置，将战斗机包裹在等离子体之中，从而达到屏蔽或者降低雷达反射截面的目的。前苏联和俄罗斯没有完成的技术，中国有可能实现吗？答案是真的有可能。因为在多届无人机大赛上，中国的无人机已经能够利用在机翼表面喷射等离子体实现无舵面的操控，还能够呢用等离子体进行除冰。最近南华早报引述中国无线电科学杂志上的一篇论文称，中国的科研团队已经研制成功了一种封闭电子束等离子体隐身装置。该装置具有结构简单、可调功率范围宽、等离子体密度大等特点。这种装置一旦配装到飞行平台上，就可以随时将其激活，以欺骗对方的雷达。那么这种等离子体发声装置能够让中国战斗机或者其他大型飞机完全隐身吗？这一点呢还有待观察。按照该论文的说法，这种设备主要用于飞机的关键部位的雷达隐身，比如雷达反射截面积非常大的驾驶舱和雷达罩。也就是说，就算是歼-16、歼-11B 这样的非隐身的重型战斗机，一旦配装了封闭式的电子束等离子体隐身装置，就完全可以变成一款半隐身的战斗机。正如原文所说，它可以显著减少其雷达信号，能够改变空战的游戏规则。中国的科研团队预计这项技术将会很快投入使用，因为其部署的门槛比较低。当然，等离子体隐身技术也不是什么部位都能使用的，比如发动机进气道里就不能够使用这种装置，因为等离子体是物质的第四态，它像空气但并非空气，里面没有氧气，因此它更多的是用在一些关键部位上，比如说机翼和机身之间的结合面、垂直尾翼和机身的结合面以及机体的头部等等。第二个问题是，这种等离体装置是如何工作的？那么一种装置是在关键的部位上涂上放射性同位素，它可以发射高能射线以电离周围的空气，从而产生一层等离子体层。另一种装置是使用高压高频电流来激活或者是电离飞机外部的气态介质，从而产生等离子体区域。这两种方式都可以用产生的等离子体与敌方雷达发射的电磁波碰撞，导致其能量下降或者是信号被曲解，从而大幅度地降低反射信号的强度，甚至是改变反射信号的频率，导致对方检测到的有关飞机的位置和速度等关键指标出现错误。该装置还有一个神奇的作用，如果未来对方发射微波武器来攻击我方战斗机，
那么这种等离体发射装置还能够像一枚盾牌一样发挥保护作用。如果这种事儿是真的，那么对中国未来的飞行平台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是不是研制隐身战斗机就没有必要了呢？当然不是。很显然，这是一种能够让传统战斗机变成半隐身战斗机的解决方案之一。它也能让大型飞机在雷达上被看成是小型飞机，从而干扰对方监视空中飞行平台的能力。也就是说，该技术一旦成熟，有助于中国隐身战斗机和非隐身战斗机进一步降低雷达反射截面积，从而让非隐身的战斗机变成准隐身战斗机，或者是半隐身战斗机。当然，它也能够让隐身战斗机进一步降低雷达反射截面。可以这么讲，这项技术的应用将会进一步改变未来空战的游戏规则。你可以想象一下，中国所有的歼十六和歼十一 B 都变成了半隐身战斗机，而歼十 C 这款半隐身战斗机也会因此而进一步减小雷达反射截面，从而接近隐身战机。在这样的基础上，歼20也好 ,FC31 也好，他们的隐身性能再提高一个数量级，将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毫无疑问，其前景非常令人兴奋。